记得在伦敦要吃到这一碟人气鸭肉窝夫，就要早一日订位，还要等一大轮。不过香港的 fans 就开心了，在中环 IFC 最近都开了分店，到处都见到鸭仔的踪影。大排长龙就是要吃到这一碟镇店之宝。香脆窝夫下面就是美味的油封鸭腿，上面是酱卜卜撒上了岩盐花的巨型鸭蛋，在全球曾经创下卖出超过100万碟的纪录。首先以糖盐和香料分别腌24小时，合共两日，再低温油封鸭髀大约10小时，在接到 order 之后就油炸5分钟，同时煮好窝夫和煎鸭蛋。吃的时候拌开鸭蛋，慢慢拆出鸭肉，入口浓郁的鸭蛋浆，淋上加入肉桂煮过的芥末蜂糖浆，是咸、脆、香、甜的滋味组合，一道十分之有趣的杰作——爱尔兰蟹肉，拌上蚝鲜蛋黄酱汁和蚝叶，为蟹肉加多一份浓郁的蚝香。北海道手摘带子插上烟熏味噌牛油香煎，佐以青瓜和白酱油，味道清新。在伦敦吃到的自家制肉桂雪糕都令人念念不忘，这里都有招牌款式，将浸满了吉士酱的法式面包加上糖烤成焦糖脆面，当然不少得蜂糖烤苹果，伴着肉桂雪糕一起吃。这杯这么可爱的不是儿童饮品，而是菠萝冧酒混合荔枝利口酒和佛手柑等去特调。这杯就用了黑刺李煎酒、蜜桃甜酒和利口酒调配，最后加上鸭仔就大功告成。